中国第三艘国产航母进度捷报大曝光，军方要造就造世界第一航母。相信大家都知道，航空母舰发展至今已成为世界上最庞大、最复杂、威力最强的武器之一，是一个国家综合国力的象征，依靠航空母舰。一个国家可以在远离其国土的地方，不依靠当地机场的情况下施加军事压力和进行作战。由于我国现代海军的建设较晚，所谓航母问题一直是中国军事方面的短板，但是随着时代的发展，我国海军经过不懈努力，最终还是解决了各种各样的技术难题。赞助商链接。无论是辽宁号航母还是002号航母，对于我国海军都有着非常重大的意义。但是我们都知道，它俩都是常规动力滑跃起飞航母，而美国海军却早已用上了核动力电磁弹射，双方差距显而易见。但是在002号航母之后的003号航母，则极有可能将两国航母的距离大大缩短，因为它的诞生将表明我国不仅能造航母，而且能造世界先进航母。就在29日的新闻报道中，我们获知了一些003航母的最新消息。根据中国核工业集团有限公司电子商务平台发布的消息，赞助商链接，我国已经在为首艘核动力破冰船招标。要知道，目前世界上只有少量的国家能够造出这种船，一来是该船集各种先进技术与设备于一身，建造难度大，二来则是用作该破冰船动力系统和新部位的核反应堆一般国家都搞不定。而大家都知道，中国官方早就报道了核动力航母核反应堆的预言进程，此次核动力破冰船的建造明显就是意味着在我国在核反应堆研制上已经有了突破性的进展。此次建造的破冰船也被一些人看作是为核动力船舶积累经验。根据阶梯式递进发展来看，003号航母就应该发展得更快，所以说现在距离003号核动力航母的闪亮登场真的已经不远了，一起期待它的亮相吧。赞助商链接。